朋友大家早安呢、啊、确实在今天来说呢会开始降温转雨。我们先来看看现在北台湾的实景画面，这是在台北市的大稻埕，早上的8:42可以看到呢现在云量偏多，而且呢是在飘雨当中。那在清晨呢台北市区最低温也是只有18度而已，然后呢今天就是受到锋面南下的影响，所以呢在北台湾东半部地区容易会有一些飘雨上面的几率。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雷达回波图哦，可以看到以现在来说呢，像是在东半部地区花莲台东靠近沿海的这一侧都有一些回波上面的存在，所以呢东半部现在是持续在飘雨当中。那至于北台湾的话，则是包含像是在北海岸这一块还是容易会有一些飘雨的情形，而且呢云量也是偏多的，所以在今天清晨温度也比较低。我们来看到最冷的是出现在北海岸的新北市石门，只有13.9度，那吉隆七堵呢也只有14.6，新竹啊桃园空旷地区清晨低温也是下探到了15度。那至于在今天的水汽方面来说呢，都是集中在迎风面。刚刚我们已经从雷达回波图看到，现在来说呢，包含北海岸，还有在东半部地区，持续容易会有一些飘雨到局部阵雨的现象。那这样子降雨的情形呢，也会持续到今天晚上到入夜时间。尤其可以看到呢，包含像在晚上的时候啊，整体东半部地区、花莲跟台东都还是持续有一些降雨的状况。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周上面的天气最新变化。那这样子湿湿冷冷的天气大约就持续今明这两天，但是呢这道锋面是偏比较弱，所以呢对中南部来说影响性相较是比较小。那至于北台湾东半部天气要好转的话，是要等到周三了，周三锋面远离之后呢，天气状况才会一天比一天还要再稳定。不过我们来看看这张图表，可以很明显看出来这个礼拜呢温差其实还蛮大的，尤其在周二之前呢，受到锋面还有冷气团的影响，北台湾东半部地区低温只有12-13度左右，但是呢来看到到了周四以后到礼拜天，持续受到高压的影响之下，而且锋面远离了，在这几天呢像在周末时间高温可以来到24-28度左右。那我们来看一下北台湾这几天的温度变化，今明两天一整天湿湿凉凉的，主要是受到锋面影响，像在今明两天高温北台湾只有17-22度左右，要回温的话呢是要等到周三周四。那在中南部地区来说的话，在今明两天白天高温还是有机会可以上看到27-28度，清晨晚上比较冷，低温只有17-19度，要留意日夜温差比较大。那尤其北台湾东半部朋友这几天，尤其在这一周上半周呢是偏比较湿冷天气，那至于到了礼拜四之后天气状况才会好转，也提醒大家要留意天气上面的变化。